现在我们看一下内容，叫做电阻。先跟各位讲电阻什么意思。我们国中程度就不清不楚的说，电阻就是电流在流的时候所遇到的阻力，就叫做电阻。电阻怎么会来的呢？算了，它因素有很多，包括它的结构，包括原子核的吸引力，包括它今天的碰撞，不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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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会构成了所谓的电阻。我们国中不管，我们国中只要知道电在流会有阻力，我们叫做电阻就可以了。那么影响电阻的因素有什么？第一个，本质、材质，什么东西做的？什么东西做的？啊，你是木头，电阻就比较大；你是铁，电阻就比较小。所以铁会是导体，木头会是非导体、绝缘体啊，这个本身的。好，所以呢，同样情况啊，沙地跟玻璃的阻力不同，材质不同，阻力不同。下两个比较重要，长度，如果是同一个材质，长度如果越长，电阻就会越大。这个沙地比较短的沙地，比较长的沙地，长的沙地会磨的会比较多，磨的比较多，所以呢，会滚过去比较困难，阻力会比较大，所以呢，叫做。同一个材质，长度越长，阻力就会越大。还有一个叫做面积，还有面积，面积如果越大，阻力就越小。好像我们疏散的时候一样，那个门如果开大一点，就比较好疏散嘛。门如果很小，不好疏散，就要把整面墙都打掉，一起都全部出去了。所以叫做面积啊，面积如果比较大，阻力就比较小。这件事情是学测考过的事，这个观念是学测考过的观念。长度比较长，阻力比较大，面积比较大，阻力会比较小，这个是重点 ，OK。然后呢，这边就有一个动画，啊，那个动画，它就会再给你模拟一下所谓一些长度啊，什么什么之类的关系，啊，啊，模拟一下长度啊，什么什么之类的。好，来，它这里面有几个变数，你不要理它。啊，它所谓的公式里面啊，有一个是 low 啊，那个 low 就是所谓的本质材质的意思啊，本质材质的意思。那还有一个是长度，还有一个是面积，然后会配合出来呢，就会有一个 R， 会有个电阻，会有个电阻。OK， 好。为什么要放这么久还翻不出来？好出来啊！没成功吗？他在跑了哈，你没看到吗？成功啊！来，就这个，来这边，这边这个 low 就是所谓的材质的本质，就不要理它了。啊，再来就是所谓的长度，长度比较长，电阻就会比较大。长度比较短，电阻就会比较小。第二个就是所谓的面积，面积如果大一点，电阻就会小一点；面积如果小一点，阻力就会大一点。这就是在告诉你所谓的那个 low 不能调，那个 low 就是它固定的，就是它就讲过所谓本质的意思，所谓它本质的意思。OK， 好。来，就问你是不是记得我们以前教过了？那金属如果可以导电，金属可以导电，那就我刚才在讲课的时候也带过什么铁啊、木头啊，跟你讲过了。金属如果可以导电，就代表它的阻力比较大，还是比较小，还是怎么样？好，可以导电的就表示阻力会如何 ？Number five， 霹雳五号。小啊，小，你都歪。比较怎样？比较小，请坐，它就比较小。然后我们以前也让你背过，导电性最好的金属是谁？啊，以前让你背过31号。31号，等一下啊，银，请坐，导电性最好的金属是银。第二好的是什么？4号。4号。铜。等一下，等4号。等我，铜是铜啊。第二是谁？铜。第二条，第二条是铜。这
二就是在跟你讲所谓的本质的意思，我的本质，我的本质影响到我的店主的大小，我的材质的影响。然后还有，请你记过一个唯一可导电的非金属元素，还有，请你记一个唯一可导电的非金属元素是谁？三十。石墨。人家同学讲那么大声，你不会也太夸张了？石墨。是我们以前问过的问题，我们问过的问题 ，OK。电阻的影响，电阻是个阻力，所以是会抵抗的，是会消耗能量的，所以相同的推动力就是相同的电压之下，如果你的电阻越大，它电流就会越小，因为阻挡的力量比较多。那同样的，你要经过克服这个电阻，就会消耗你的能量。就会使你的电位下降，然后消耗到能量，然后我们以后会说它会转成所谓的热能，转成所谓热能，所以经过电阻的时候就会下降。所以一个电器有个电池，电池用来提升电位的，然后走电路，经过一个电阻，一个灯泡就把电位下降，然后就会回到原来的基础，然后再重新再提升，然后再下降，这样子来回做成一个循环，就是所谓的电阻的一些影响。好，以上就跟各位讲电阻的基本概念 ，OK。